秋天干燥，这碗汤一定要学起来。哎，师傅啊，我在后头市场买的本院的青橄榄，是橄榄，不是橄榄，话都讲不清楚。哎呀，才想着我在手机上打不出这两个字。你刚好买了很多的青橄榄，今天教大家一碗不但降秋燥，而且还非常好喝的汤。用老办法，把尾翅骨洗一下，洗好的尾翅骨跟冷水一起下锅焯水，锅入水热的时候加入生姜、料酒，继续焯五分钟。给捞起来，清洗干净。洗好的尾翅骨加上料酒，腌制二十分钟。把螺敲下，把肉取出来。加点盐、地瓜粉，把这个螺的鳞叶洗掉。放入清水，用刷子把黑黑的刷干净。洗好的螺去皮、去内脏、剔刀。锅中水烧开，先放入生姜、料酒，先煮两分钟，把姜的味道煮出来。快速的给它焯一下，放在碗里来备用。把新鲜的橄榄，要放点盐，用手要搓洗，抓出汁，头尾去掉，喷腻。水锅炖中，码入处理好的龙骨、螺肉、青橄榄、生姜丝，放入蒸锅，倒入烧开的水，没过时长，盖上盖子。哎，师傅，盖子。一会儿你多喝点，最近辛苦了。哎呀，我觉得你还是打我几下，我更能接受。你爱赢我们。水先倒，放点盐。放一点点的味精、鸡精，再撒上枸杞，起锅，喉咙好舒服啊！